说你像黄毛丫头啊？啊？我看你像天上掉下来的仙女，是不是？像我东北虎啊？这是贱骨头。要是让大小姐的粉裙垂上几下，我三生有幸啊！啊？东北军虎，你倒会剪线条的。荣小姐已经连战几场了，你还向她挑战？想对付一个女流之辈，太丢人了吧？哎，我没有占她的便宜啊！我们是要比硬功夫，我先让她打我胸口三拳，然后我再打她胸口三拳，这就不公平了吗？胡扯！你下三烂东西，不要脸！嘿，我卑鄙，我无耻，那又怎么样了？啊！东北军虎，你真不要脸！以后有机会，我一定向你讨教几招。荣小姐，我们都很敬佩你，请你打搅了，后会有期。走。